前到澳门举办巡回演唱会，一连带来多首经典歌曲，让现场歌迷嗨翻了。有趣的是，前阵子一同乘风破浪的贾静雯、蔡少芬和刘雅瑟也特别到场支持，阿玲也在舞台上加码演唱李玟的《刀马旦》，而这首歌她在节目中曾和贾静雯、刘雅瑟共同表演过，当歌曲一下，台下三位便忍不住站起来一起舞动。而阿玲也在台上忍不住爆料，下面的三个姐姐把我的香槟都喝光了，害我没有酒喝了。超爆笑的互动让全场歌迷都笑翻。贾静雯会后也在社群上晒照，直呼太幸福了，并 take 阿玲直喊：“你知道你有多棒吗？”再度让人见证的好友情啊！Bye.